求 a 减 b 的值等于多少，我们用比较系数的，左边的 s 项系数是5，右边的 s 项系数的话是 a 加 b。 好，接着常数，左边的常数项系数是7，右边的常数项系数是 a 减 b。 好，我们来解联立，第一式加上第二式可以得到 a 等于6，带回去我们可以得到 b 等于-1，所以 a 减 b 等于6加1等于7，答案选 A。